此示范片是由 Miscan 美国分公司所提供。Miscan 使生活更有风味。如大家所知，寿司在全球广受欢迎。寿司是一种由寿司饭做成的不同形式的餐点，包括 Maki Roll、Nigiri Sushi、Chirashi Sushi。寿司饭是由寿司调味料加上饭混合而成的。寿司调味料是由醋、糖和盐混合的。使用 Miscan 寿司调味料和醋，寿司饭吃起来才会津津有味。寿司是在日本发明的，实际上是200年前在古东京开始的。Miscan 的寿司调味料从那个时候就开始被使用来做寿司饭，而且 Miscan 是全球最受欢迎的醋以及寿司调味料品牌。今天我们将介绍怎样做好吃的寿司饭。こんにちは、アンディ町田です。美味しいお寿司を作るために大切なのは美味しい寿司飯を作ることです。今日は美味しい寿司飯の作り方を紹介します。首先，我想介绍做寿司饭的烹调工具，非常简单，使用瓦斯或电饭锅都可以。计量杯、hanjiri， 也就是用来搅拌饭和寿司调味的木前桶。类似的不锈钢或塑料饭盒也可以。也需要 shamoji， 也就是木头的拌饭勺子，用来过滤米中水分的过滤网，还有使寿司饭保温的饭锅。寿司饭适合用中等或是较短的米而做，做寿司时请勿用长米。好了，现在我们来准备寿司饭。首先洗米，这里我们准备了10杯米，把10杯米加到盆子之后，加入2杯水。若你要做20杯米，就加入4杯水。用如此挤和压的方式来洗米，然后冲洗5到6次。最后将冲洗过的米倒入过滤网，然后放着排水约30分钟。若使用电子饭锅，将11杯的水加入到饭锅里。若20杯米，就加入21杯水在饭锅里。若使用瓦斯煮饭，如果10杯米，就加10杯水。将饭和水加入到饭锅后计时45分钟，不管饭锅品牌或类型，然后开始煮。煮好了就可以开始准备寿司饭。煮好饭之后，将饭和寿司调味料搅拌是非常重要的步骤。你可以将醋、糖和盐混合搅拌起来，做出简单的寿司调味料。Miscan 制造2种可以用来做寿司调味的优质醋。Shiragiku 是含有米香的最优质的醋，这是日本寿司店所广用的。第2优质醋是 Suihiro， 有清纯又纯的风味，也适合用在各式各样的日本料理中，包括寿司。Miscan 也提供 Fuji 醋，这种醋有独特风味，也是非常受欢迎的醋之一。这3种醋都可以用来做独一无二的寿司调味料。你也可以买醋来代替寿司调味料，请记住，做寿司时要使用寿司醋，
而不是白醋或是苹果苏打醋。计量醋、糖和盐，然后搅拌。这是典型的醋、糖和盐的比率。10杯米就使用 1.5 杯的寿司调味料，若20杯米就加3杯的寿司调味料。可依个人的喜好调整寿司调味料的量。使用 hangiri 时，用湿布将木头前土内部擦湿，以防粘底。首先把饭倒入盆子里，然后将寿司调味料渐渐地倒在饭上。把饭专用的 shamoji 或是木勺子摊开，然后把饭搅拌到盆子的右方，以类似切东西的方式，将饭从盆子的一边切到另外一边，使饭散开，继续将饭切成小团。使用 hangiri 时，用湿布将木头前土内部擦湿，以防粘底。首先把饭倒入盆子里，然后将寿司调味料渐渐地倒在饭上。把饭专用的 shamoji 或是木勺子摊开，然后把饭搅拌到盆子的右方，以类似切东西的方式，将饭从盆子的一边切到另外一边，使饭散开，继续将饭切成小团。现在寿司饭已做好了，可以开始做寿司了。你可以将寿司饭放在饭锅里，直到要做寿司时再拿出来。请小心，轻轻地把寿司饭放入饭锅，